是。军爷，原本华人城平平安安的，谁知道前一阵流进来一股流民，其中数人就感染痨病，我儿一不小心就得了死病。我恳请军爷让我行医者吧，求求你！走，军爷，军爷，军爷，走啊！走远了。走远了，等会儿。行了，快点，快去找医者！哎，我这就去。上儿，快去请医者呀！哎，我这就去了。哎呀，你喊呢？哎，不行了，上儿，快去请医者！我这就去。对不起，哎，不是。快点给点钱的客人。你看吗？